大家好，这是可以让你在开车、做家事以及睡前需要声音陪伴你的鬼故事。那故事开始了，心跳声越来越快，你听见了吗？先说清楚，我其实不是那种很有宗教信仰的人。如果你问我相不相信上帝，我大概只会耸头间随便含糊几句，还在观望吧，然后继续过我的一天。当然那是在昨晚之前。我的朋友是那种热爱疯狂夜生活的人，疯狂派对，吸点粉，躲在厕所里嗑点药，可能还会随便跟谁发生点什么，最后在不知道几点传一封讯息给我，说不用我在了。不是说我不爱喝酒，我其实很爱，只是夜店那种地方从来就不是我的风格。我比较喜欢找一间安静的酒吧，手里拿着一杯酒，听着电视随便播着什么节目，通常还是角落某个邋遢的家伙大声指定的频道，那种氛围才是我所谓的放松。所以当朋友说要出去狂欢一晚时，我还是会答应。我会先陪他们去第一间夜店，点一杯无酒精啤酒，以防等等真的需要我开车，然后努力装作自己玩得很开心。但当我看到他们开始贴着别人跳舞，不管是女生还是男生，或者跟那些一看就像在卖东西的人搭话时，我就知道我的任务结束了。反正我们也没有离市区太远，夜间地铁随时都有，我的车隔天再来拿就好。于是我就这样晃出了夜店，开始找一个更接地气一点的地方。这种地方其实不难找，一点也不难。最后我走进了一间叫做破羽毛的酒吧。说实话，我不太喜欢这名字，但酒很便宜，而且里面大多是一些中年男人，正盯着电视重播的足球赛。我试着假装自己不是刚从震耳欲聋的夜店里狼狈逃出来。我把头发往后拨整齐，把手机拿在手上，慢慢走到吧台前，点了一杯双份 whisky， 一口气喝掉。毕竟不在夜店不代表不能好好享受。我一个人待在吧台边，滑着手机，假装自己在处理什么很重要的事情。同时我也留意着沙发区那群男人的动静，他们时不时就会大声喊叫几句，我猜那只是足球精华重播，但他们看得像是在看决赛一样投入。我又点了一杯 whisky， 慢慢把自己融进这个背景里。当然从夜店流出来的人也不少见，没过多久就有几个穿着暴露的女生跌跌撞撞地走进来，一边笑一边指着要坐哪里。我还看到一个男的扛着他的朋友走进来，那朋友看起来完全失去意识了，他直接把人丢到一张满是酒渍和烟味的皮沙发上，然后对吧亭大喊要2大杯水，还有店里所有的花生。酒保们看着这一切，露出一种带点无奈又觉得好笑的表情。有些女生开始自拍，拿着手机对着镜头摆姿势，还用 Snapchat 传给还在夜店里的朋友。他们一杯一杯点着烈酒，像是在为接下来的下一摊做准备。又有几个男人走进来，手上拿着外带的咖喱。我甚至透过窗户看到外面座位有人正在啃着一个大麦克。这一晚属于年轻有微醺的人们，而我刚好被威士忌麻痹到一个刚好的程度，可以安静地看着这些人，像看戏一样，不需要参与。直到有人坐到了我旁边。我看起来像那种有恋父情节的女生吗？她的声音突然冒出来。她的身高大概普通，但因为整个人几乎是把重量压在吧台上，一开始看不太出来。她很瘦，顶着一头短而鲜艳到不太真实的红发，围着她那张圆脸。但那张脸状况很糟，眼影糊开了，口红也晕得乱七八糟。说真的，她的妆看起来像正在一点一点从脸上融化下来。她额头旁的一撮卷发里还卡着一块不知道是什么的小碎屑。老实说，喝醉的我甚至有点想伸手把它拿掉。她很明显喝醉了，但当我扫视整间酒吧，却完全找不到她是从哪里来的。她不属于那群自拍的女生，也不在那些摊掉的家伙里。我甚至希望她不是跟那群中年男人一起的。我试着看向窗外，想找找是不是有哪一群人少了一个红头发醉得不行的女生，但我看不清。窗户整片都起雾了，里面太热，外面太冷。你还好吗？我问。他伸出手指指着我。
先回答我的问题，他语气含糊地说。我一时之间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回，只能尴尬地看着他，用一种困惑又不知所措的表情当作回答。他的嘴角慢慢勾起，一个带着酒气的笑容浮现。他轻哼了一声，用手捂住嘴巴忍住笑，结果只让他的口红糊得更严重。我有啊，你知道的。他一边说，一边把身体稍微撑起来，靠着吧台。恋父情节，我是说，应该看得出来吧。他用手指了指自己，指着那身原本应该很好看的衣服，现在却皱巴巴又脏乱，指着那些看起来像是食物残渣的污渍，还有他脖子和肩膀上那层明显是被人泼上的黏腻液体。发生什么事了？我问。这时我才注意到，他的头发贴在脖子上全都是那种黏腻的东西，他整个人看起来简直像刚从一场混乱里被丢出来一样。打了几场架而已啦，没什么。他耸耸肩说，当然不是我先动手的，我可不做那种事。不过我爸嘛，你爸把你弄成这样。我皱眉。他露出一个灿烂的笑，某种程度上是啊。你需要我帮你打电话给谁吗？我已经把手机拿在手上了。他看起来大概20出头，但这不代表他不可能正在遭遇某种家庭问题。我脑中飞快地想着可以打给谁，儿少专线好像不太对，还是报警？天啊，我真的要在今晚跟警察扯上关系吗？而我的朋友此刻还在隔2条街的地方乱来。他突然伸手重重把我的手压了下去，同时摇了摇头。不用，他说，我不想打给任何人。他的表情变了，不再是那种醉醺醺刻意撩人的模样，而是直接清醒，带着某种让人无法忽视的专注。他想从我这里得到什么，而我竟然下意识地想给他我想要别的东西。他说，你想要什么？我问他。讲个故事给你听，他说，然后瞥了一眼吧台，顺便请我喝一杯。宇宙有时候真的很烦。我好像把钱包弄丢了。我笑了，我根本不认识这个女生，也不知道她从哪里冒出来的。平常我的夜晚就是喝到刚刚好，然后确保我那些朋友最后没有倒在某条巷子里就好。偶尔被搭讪，我也不是没遇过。但就算我现在坐在这张吧台椅上，手里拿着酒，我也很清楚，这不是那种情况。他不是想上我，他只是想找人说话，而我好像也不介意。你想喝什么？我问。他嘴角微微一挑。Appletini。这间酒吧的调酒选项其实很少，但不知怎么的，我还真的在菜单上找到了这一杯。我帮他点了，自己则点了一杯苹果西打。这间酒吧的调酒选项其实很少，但不知怎么的，我还真的在菜单上找到了这一杯。我帮他点了，自己则点了一杯苹果西打。但就在点完的瞬间，我忽然有点清醒了。我刚刚是不是让一个已经醉得不行的陌生人继续喝酒？他今晚显然过得不太好，而我那种老习惯也回来了，那种每隔几个小时就会传讯息确认朋友还活着，没乱跑到危险地方的习惯。现在这里除了酒保，没有人注意到我们，而我忽然意识到，我好像变成在负责他的人了。他把酒杯捧在手里，手指轻轻划过雾气凝结的马丁尼杯边缘。这让我想起以前，他语气轻松地说，然后他突然看向我，那种绿色的眼睛亮得有点不自然。你知道这东西最早叫什么吗？我还没来得及回答，他就自己笑了出来。Adam's Apple Martini。他说。我轻哼了一声，好像有听过。当然，那其实根本不是苹果。他继续说，视线落回酒杯上。那些古老的记载翻错了，主要是因为你们现在已经没有对应的词了。那种果实非常特殊，说实话，在这个世界根本不存在，只有在伊甸园里才有。他带着一种梦游般的语气笑了笑。不过伊甸园早就不存在了。我盯着他看，你还好吗？这一次
我问得比刚刚更认真，因为有一种不太舒服的感觉正慢慢在我心里蔓延。当然啊，他露出夸张的笑容。你为什么一直这样问？我是说，我有点结巴，不要误会，我只是觉得你看起来像是被人泼了酒。他接话，像有人把烤肉丢在我衣服上，还有另一个讨厌的家伙把他的炸鱼薯条撒在我身上，像是被人推来推去，打了几下，最后丢在路边等着被老鼠发现。他盯着我的眼睛看了很久，久到让人不舒服。然后他突然笑了出来。对，大概就那样吧。他们为什么要这样对你？我问。为什么不呢？他反问。人本来就没多好，酒只会让他们变得更糟。他耸了耸肩。有时候也会变好啦，变得比较好相处，或者更放得开一点，但大多时候只是变得更烦更臭而已。我看着他一口气把酒喝光。他说的话带着一种清醒的讽刺感，他明明知道自己讲的是什么，但却完全不在乎，也没有一丝想解释的意思。他又看向我，你请我喝了一杯，他说，现在轮到你听我的故事了。我没有说话，只是点了点头。他对我笑了笑，先指了指酒保，又指了指自己的杯子。酒保早就开始帮他调下一杯了。伊甸园，他开口，像是刚刚才第一次提到这个词一样自然。大家总觉得那是我的错，说什么亚当和夏娃会被赶出那个完美的裸体乐园，都是因为我。他看了我一眼，眼神意味深长。只有在伊甸园，你才可以全身光溜溜坐在草地上，不会有松果卡在某些奇怪的地方。我愣了一下，不好意思，我说，我有点听不懂你在讲什么。也是啦，他耸了耸肩，没有自我介绍，这故事确实很难懂。他伸出手，你好，我叫 Lucifer。 他眨了眨眼，不过你可以叫我 Lucy。 那一瞬间，我全身的血液像是突然升温，那种进入战或逃状态时才会出现的不适感迅速蔓延开来，肾上腺素直冲上来，让人只想立刻站起来离开。他说出名字的那一刻，很多事情突然变得合理了。首先，他是疯子，一定是。他看起来像在同一晚被不同人攻击过好几次，而在此之前，我根本想不出怎么会有人变成这样。但在那糊掉的妆容、肮脏的衣服底下，他其实长得不差，甚至有点吸引人，而且他的态度也不算刻薄或无理。但如果他一直到处跟人说自己是魔鬼呢？那种话绝对会惹出麻烦。我不自觉地看向他的手腕，再往下看他的脚踝，他会不会带着某种精神病院的束缚器？是不是撞到头从医院跑出来的？还是这一切根本不是真的？我真的该报警了。我知道你在想什么。那个女孩 Lucy 开口说，你觉得我疯了？你想离开这里？她微微歪头，搞不好你还觉得我有攻击性，是吗？我问她，如果我是那种人，我会坐在这里跟你一起喝 Appletini 吗？她眨了眨眼。那你现在这副样子又怎么解释？我反问。是。她笑了，举起刚端上来的酒杯，说的也是。我下意识地拿起自己的苹果西打，和她轻轻碰了一下。下一秒，我皱起了眉头。她低声笑了笑，身体微微靠近我。我们来打个赌吧。她说。什么赌？我盯着她。我把我的故事讲完，如果你最后相信我，她语气轻松，却带着一点奇怪的压迫感，你就不能想办法把我送进什么机构关起来？我看着她，如果我真的相信你，我干嘛还要这样做？她露出一抹意味深长的笑，一边慢慢啜饮着酒。你会很惊讶，当人们真的相信你是魔鬼时，他们会做出什么事？你很常这样吗？我问。到处跟人说自己是撒旦。他对着酒杯轻哼了一声，没有我应该做的那么频繁。他淡淡地说，只是今天过得不太好，而且我已经活了非常非常久。他抬起眼看我，
我只是想找个人聊聊天。我对酒保挥了挥手，又点了一杯 whisky。那女孩的眼神闪过一丝笑意。我其实没有被她困住，但心里某个地方就是不想就这样离开。更何况，不管怎么说，我也不可能把一个看起来精神状况不太稳定的女生丢在伦敦的夜晚街头。所以我喝了一口酒。伊甸园 Lucy 笑了。亚当跟夏娃，我继续问，你是说那是真的？上帝创造了2个人类，然后我们全部都是他们的后代，上帝只是做了2个原型而已。 Lucy 举起一根手指纠正我，我父亲先创造了天使当做他的玩具士兵，但他一直没办法创造出真正像他自己的存在，所以在我们之后，人类成了他的下一个大计划。他的语气变得平稳而冷静，他花了几乎所有时间去打造那2个原型。他给了他们一个完美的乌托邦，让他们生活在里面，但同时他也想测试他们。他看着我，他想知道他们是否拥有自由意志。那他们有吗？我问。Lucy 的表情沉了下来。没有，他说，我父亲始终做不到那一步。他轻轻晃了晃酒杯，他只是用未知的知识去诱惑他们，告诉他们要怎么做才能得到那股力量。但真正让一个存在可以违抗他的法则，他轻声笑了一下，带着冷意。我父亲是个极度控制欲强的存在，他根本不敢真的给他们那种能力。Lucy 对自己的说法异常坚定，这一点我很清楚。他谈起他的父亲时，那种毫不掩饰的厌恶，让我开始对他产生一点同情。只有真正被伤得很深的人，才敢这样去反抗上帝。所以呢，我顺着他的话说，半是配合，半是试探。是你在伊甸园里诱惑他们的？原来魔鬼一直都是个女生。他笑了，算是吧。接着他看向我，微微挑眉。全人类都以为诱惑是以蛇的形式出现的，还说蛇因为引诱夏娃去吃禁果，被惩罚失去双腿。他发出一声短促又冷硬的笑。蛇从来就没有腿，而且让那2个可怜的原型做出那件事也根本不算罪。他一边说，一边又喝了一口酒。他的肩膀绷得很紧，但眼神里却带着一种难以掩饰的兴奋。他似乎很享受在讲这段故事。我曾经是最受宠的孩子，他说，我父亲爱我，宠我，他称我为光之使者。在这个世界被创造的时候，我就站在他身边，在人类被创造的时候也是。他抿了抿嘴，把空酒杯用力放在桌上，酒保立刻又帮他准备下一杯。但我父亲做不到最后那一步，他继续说，所以他让我走进那些原型之中，亲自去诱惑他们，引出他们对那股被禁止的力量的渴望。你是说，上帝其实希望我们知道这些？我怀疑地问。我是说，上帝害怕自己的力量。Lucy 拢了拢肩，但同时他又非常渴望把他所知道的一切分享给他创造出来的存在。什么是对，什么是错，什么是左，什么是右。他停了一下，看着我。你听过普罗米修斯的故事吗？我皱了皱眉。希腊神话，对吧？他好像是从神那边偷了火之类的，为了帮助人类。酒精让我的思绪有点混乱，我一时找不到想说的方向。Lucy 咧嘴一笑，没错，他直接打断我。普罗米修斯从众神那里偷走火，是为了让人类能够进步。你会发现，每个文化里都有一种说法，人类是怎么得到进化、创造、前进的能力的。他看着我，上帝是创造者，而他想把这种能力给他的原型。他语气平静，是我让他们得到这个能力，透过诱惑夏娃吃下那颗果实。他耸了耸肩，像是在说一件无关紧要的事。然后现在全世界都把我当成终极的邪恶。我慢慢开口，如果你说的是真的，那上帝不就跟我们一样，
Lucy 的嘴角慢慢拉开，一个带着野性与嘲讽的笑。我父亲非常自我中心，他说，他原本打算照着自己的形象创造你们，但最后他只是把你们的思维塑造成跟他一样而已。他的眼神变得锐利，他给了你们自主性，让你们能够思考，但他的天使只是士兵，而我是他最忠诚的那一个。他停了一下，直到那一天，天使没有自由意志？我问。没有，Lucy 说。那魔鬼呢？我不知道为什么自己突然变得这么着迷，但听一个自称亲身经历这一切的人讲述这些宗教观点，或许是我这辈子听过最吸引人的故事。我小时候只是在父母要求下去过教堂几次，但此刻那些东西像被重新唤醒了一样。我隐约知道这种感觉有点危险，但酒精让我不想停下来。魔鬼有自己的意志，Lucy 说，轻轻晃了晃酒杯，看着我。当我引导夏娃走向那棵树时，那一天有某种东西在我体内被唤醒了。他的声音变低，我终于明白我一直缺少的是什么，也明白了我的兄弟姊妹缺少的是什么。他的语气变得沉重，我们一直顺从父亲，只是因为他是创造我们的存在。但当我拥有自由意志之后，我才看清他有多么自大，多么自以为是。他轻轻吐出一口气，在一个孤独充满情绪的瞬间，他创造了你们这些人类原型。但他很快就发现给你们自由意志会带来什么样的后果，那他就没办法控制他们了。我说。Lucy 点了点头。没错，他说，而且很快他也发现他连我都控制不了，所以他把你丢进地狱。Lucy 差点被酒呛到，他隔着酒杯笑了出来。先别讲这么快，他说。我稍微清醒了一点，坐直了身体。周围酒吧的人声忽然变得遥远又模糊，我不再在意他们在说什么，也不再去看那些来来去去的人。此刻我眼里只剩下 Lucy。 我试着跟我的兄弟姊妹解释在伊甸园发生了什么，也试着说明我身上发生了改变。他慢慢说着，但他们不愿意听。他低头看着酒杯，他们不懂什么是自由意志，也不可能懂。我会知道，只是因为我误打误撞得到了它。那个时候我甚至不知道自己拥有自由意志，我只知道我突然看清了我父亲所有的缺陷。他的声音变得有些低沉，但我的兄弟姊妹看不到这些，他们只觉得我突然变了，变得残忍，变得背叛父亲。因为我揭露了他其实并不是我们一直以为的那种完美统治者。Lucy 重重地叹了一口气。亚当、夏娃还有之后所有的人类都被赶出了我父亲那个完美的小乌托邦。他说，当他们得到了那些知识后，我父亲开始害怕自己做过的事，他的眼神变得有些恍惚。而在我发生那些改变之后，我能看懂他的恐惧，也能理解当初让他利用我的那种孤独感。他停了一下，他的眼神沉沉的，那种悲伤几乎可以被感觉到。我原本以为，他轻声说，我以为他会比以前更想靠近我，毕竟在所有孩子里，我跟他是最相似的。他苦笑了一下，但他却变得疏远，变得沉默。他偶尔还是会去玩弄他那些人类，但大多时候他只是责怪他们。他的笑容很淡很空，他把自己的软弱怪在他们身上。他停了一秒，也怪在我身上。Lucy 的故事越听越像一个被冷落甚至受过伤的孩子在讲自己的过去。我认识不少这样背景的人，而现在我开始有点害怕，他说的这一切究竟有多少是真的。我曾听说，当一个人受过伤，很容易躲进幻想里。我忍不住在想，这是不是他编出这些故事的原因，也是他为什么会这么渴望把这一切告诉我这个完全陌生的人。但我还是遵守了我们之间的赌约，不管我心里怎么想，我都觉得我应该先听他把故事说完再去判断。
于是我安静地坐着，看着他一边把玩着杯中剩下的酒，一边慢慢整理思绪。过了好一会儿，他才再次开口。后来我很清楚地知道，我已经不属于那个地方了。Lucy 说，我没办法再跟着我父亲的计划走，因为我看得出来，他早就没有任何计划了。他的声音变得冷静。我的兄弟姊妹拒绝理解我，最后他们一群人一起来找我，带头的就是我父亲。他抬起眼看我，他说出了我最害怕的事。他告诉我，我已经不再属于那里，我不再是天使，也不再是他的光之使者，他的 Lucifer。 他停了一下，他说我只是他意志的异变。他轻声吐出下一句话，然后他把我从恩典中剥离，我坠落了。我们之间陷入一段长长的沉默，直到酒保替我们各自放上新的酒杯。 Lucy 静静地喝着她的酒，像在回味那些回忆，而我动也没动。接下来这一段 Lucy 轻声说，通常会让人想打我。为什么？我问。因为你爸把你赶走。我停了一下，试着用他的说法理解。还是说他把你丢进地狱？ Lucy 苦笑了一声。人类啊，他摇了摇头。我父亲给了你们他的思考方式，你看看你现在的反应。他看着我。不是因为他把我丢进地狱，那是因为什么？ Lucy 的眼神变了。我坠落到地球，他说，他的声音低了下来。父亲把我交给了唯一一个他认为我适合的地方。人类拥有自由意志，我也有。他冷冷地笑了一声。不是有句话叫天作之合吗？他轻哼了一声。不过这句话好像一点也不适用。他的语气开始变得尖锐。当我来到这里时，我看到的人类早就不是我父亲当初创造的那些单纯原型了。他的声音里带着一股压抑不住的敌意，而那种情绪再一次让我感到不安。我看到了皇帝与国王，政府与教会，我看到那些自以为统治者的企业、总统，还有一堆肥胖的独裁者。他的声音越来越冷。我看着人类不断对抗、失败，最后他们干脆放弃了。他停了一下。他们再也无法对抗那些压在他们身上的贪婪与控制。需要改变的东西太多了，多到让人绝望。人类很快就意识到，他们根本没有自己以为的那么自由。他轻轻咂了一下舌。是啊，他们活在一种自己很自由的幻觉里，但大多数人其实根本不是。他又喝了一口酒。我开始厌恶你们所有人。我沉默了一下。我懂你的意思，我说。然后这是我第一次在他出现之后把视线移开，看向酒吧里的其他人。那些低头滑手机的女生，努力让自己清醒的男生，盯着电视里足球赛不放的中年男人。我们每个人都过着不同的生活，但此刻全都聚在这里，只为了喝酒，为了暂时逃离现实。我不是第一次这样想。我们到底是在逃避什么？而现在我知道了，不止我一个人这样想。你们躲在酒精和糟糕的选择背后，假装自己有自由意志。 Lucy 挥了挥手，像是在指整个酒吧，但没有人注意到我们。没错，我父亲确实给了你们选择的能力，但你们把它浪费掉了。他的声音变得尖锐。我坠落到这里，把自由带给你们，这个我意外得到的东西。但你们呢？你们只是拿它来开玩笑。他盯着我。你们盲目跟随毫无意义的领导者，从不质疑，遵守那些几百年前制定、早就不合时宜的规则。你们之所以这样，是因为你们早就放弃了按照自己意志活着的机会，而选择去顺从别人的意志。但也不是所有人都这样吧？我忍不住反驳他。不知道为什么，我竟然想替人类辩护。新闻上也常看到啊，不是吗？还是有人会反抗，会抗议。
有些人确实能带来改变。Lucy 苦笑了一声，用牙齿轻轻咬着杯缘。真的吗？她说。你就因为那少数不愿意随波逐流的人，就觉得一切没那么糟？她露出一个带着嘲讽的笑。那些你们称为反叛者的人，就能弥补一切？她微微轻头。照你这样说，那我应该是所有人里最叛逆的那一个了。她笑着说。难道我要替你们所有愚蠢的错误负责吗？我忍不住笑了一下。照你的说法，你应该要惩罚这一切吧？一边喝了一口酒。还是说，这整个故事只是想告诉我，我们全部都会下地狱？如果是这样，我大概能理解为什么有人会想打你。Lucy 没有回答，她只是看着我，那种注视让人很不舒服。一个在这种深夜破旧酒吧里遇到的人，不应该拥有那种程度的清醒与智慧。他眼里的醉意不见了，脸也不再泛红，甚至连那糊掉的妆都不再让他看起来狼狈，就好像我正在看着一个完全不同的人。我开始害怕了。我们来整理一下你刚刚说的。Lucy 慢慢开口，语气清晰的可怕。她没有再含糊不清。她刚刚真的有罪吗？你以为我接下来会告诉你，人类会下地狱，是因为你们没有好好使用我给你们的礼物？他的指甲轻轻扣在吧台上。也许我父亲曾经引导我，但为他的错误付出代价的人是我。他看着我。在你们的认知里，我被当成你们自由意志的来源，但那从来都不是真的。他的声音压低。你们在这里所做的一切，是你们自己的选择，不是我的。他抿了抿嘴，手指敲着吧台。酒保又替他倒了一杯。告诉我，他说，在我的故事里，我有提过地狱吗？还是那只是你自己加上去的？我张开嘴想回答，但话卡在喉咙里，嘴唇微微颤抖，最后我什么都没说出口。Lucy 笑了，轻轻喝了一口酒。我就知道，她淡淡地说。她把视线移开，随意地扫过整间酒吧。我说的其实都写在你们的经典里。她继续说，我父亲把地球交给我统治，一个充满自由意志的地方。她的嘴角扭曲了一下，一个被浪费掉的自由。她的声音变得冰冷。人类一直在犯错，不是因为我，不是因为什么邪恶力量，也不是因为我掌控这个世界。她看向我，事实是我什么都没做。她微微前倾。我没有做，因为我觉得没有意义。你们自己做出愚蠢的决定，跟随空洞的领导者，做出伤害他人的事，把这个世界搞得一团乱。他的眼睛忽然亮了起来。你知道现在这个世界上有多少人在受苦吗？他低声问。有多少人死于本来可以治好的疾病，却因为人类的自私而得不到帮助？他的语气越来越重。有多少孩子被虐待，被强迫进入不幸的关系？有多少人被迫参与毫无意义的战争？有多少人为了自己根本不相信的理念去伤害他人？我一句话都说不出来。他说的每一句话都太真实了，真实到像刀一样，一刀一刀割在我身上。我只觉得发冷、反胃、恐惧、战争、饥荒、疾病、死亡，这些全都存在。他说，而这些跟我、跟任何神都没有关系。他盯着我，这些都是你们造成的。他微微一笑，那笑容冰冷到不像人类。我应该要逃，应该立刻离开这里，但我没有动。我整个人像被定在原地一样，因为我还想听他说下去，因为我必须停下去。这才是重点。Lucy 说，语气放慢，每个字都像是在刻进我的脑海里。这部分才是真正让人想揍我的理由。他眨了眨眼。地狱不是你死后才会去的地方，
地狱就在这里，就在当下。经典里某些词被误解了，人们才以为死后才有惩罚。事实是，地狱就是地球，我的地球。上帝把这个地方交给我，而我拒绝做任何事。你是说什么？我急切问，胸口像被重物压住。你想的那个。Lucy 举杯示意，我没有回敬，她却笑了起来，那笑声轻盈又诡异。我本来有那么多计划，想和你们共享自由意志，想创造一个远离我父亲对天使、他的长子们的残酷控制的地方。我想建立真正的乌托邦，可惜你们人类根本不想要那个。他耸了耸肩。我父亲以为我会像你们一样被送下来，结果我学到的是他把太多自己的形象交给了你们，比他原本打算的还要多。住手！我说，这已经不再好笑了。当然不好笑。Lucy 说，露出一个更夸张的笑容，讽刺得让人不寒而栗。人类自我惩罚，坐视不管，他们创造了自己的地狱。你知道最糟的是什么吗？更糟的是你们当中有人如此盲目，居然以为自己活在天堂。他不等我发问，直接冲了上来。富人、有权的人，夺走别人一切的那些人，他们偶尔尝到好生活，这是真的。然后他们死了，他们不会去地狱，他们回到这里，回到地球，而地球就是地狱。他微微歪头，你跟上了吗？我喃喃，轮回。Lucy 很快地说，几乎像在低吟，这是个小把戏，保证你们的灵魂永远留在这里。你们偶尔尝到好生活，只是少数几个人，这就够让你们相信自己处在中间地带，这不是地狱。然后你们死去，你们死一会儿，再轮到另一个人承受地狱的现实。但你们从不记得曾经拥有的那段美好生活，你只会留下微弱的希望感，那就是全部。希望让你以为一切都能变好。他用力把酒杯摔在吧台上，碎裂声回荡整个空间，碎玻璃四散。我什么都没做，手心也沾了些碎片。我只能呆呆地看着他，胸口紧缩，仿佛整个灵魂都被勒住。这个酒吧里其他人全都不重要了，但这不就是他一直想说的吗？没有人注意到我们的场景，他们各自活在自己的现实，自己的地狱里。酒保没有清理碎片，那杯破碎的酒杯像极了 Lucy 的话语，静静地躺在斑驳的木桌上，冷硬而不可磨灭。永远不会变好， Lucy 痛斥道。你们被困在循环里，除非你们自己改变，否则永远不会自由。你们没有人自由，而我不会去阻止任何事。怎么做？我问。我不知道自己什么时候开始不再把眼前这个女孩单纯看作一个20出头受过父亲虐待的女孩，但那份脆弱像是要把我吞噬。我盯着她，那头亮眼的发色透出某种不属于人类的气息。我看到的不只是受伤的少女，我看见一个坠落的天使，看见一个灵魂里埋藏的疤痕深到连这个世界也无法完全映照。这是我无法用任何文字写下的存在，无论我活多久都不行。我们怎么改变这一切？我祈求。但 Lucy 没有回答，我也不怪她，责备太容易被丢出。我那时明白，她已经厌倦了被责怪，厌倦了因为我们的错误而被定罪。于是我换了方式。为什么是我？这是一个诚实的问题，而我想在某种深处 Lucifer 尊重这份诚实。所以他说道，当你第一次见到我，你是担心我的安全。当我告诉你我是魔鬼时，你想把我锁起来，但你这么做不是为了自己，而是因为害怕我。你不想伤害我，即便我告诉你我是谁，甚至能改变你们可悲生活的能力。你是一个好人，但我害怕，即便如此，若你没有意志去行动，也毫无意义。他带着同情看着我，魔鬼对坐在酒吧对面的凡人流露出同情。
那一刻荒诞到极致，几个沉重的瞬间，我几乎相信自己已经死了。没有其他解释能说明我眼前看到的这一切，我正在与谁对话，以及我刚听到的真相。那我该怎么做？ Lucy 向我伸出手，轻轻放在我的肩上，她的手同时带着冰冷与温暖，指尖摩擦时，我感到血液都在沸腾。我明白了，分享这种故事不容易。天啊，这可能是我做过最艰难的事。幸好地狱根本不存在，不是吗？事情其实很简单，世界之所以混乱，是因为我们拒绝去改变任何事情。魔鬼本身就走在我们之中，他渴望让我们的生活变得更好，但他不会，因为我们不愿意。我们必须先向他证明我们的意志力，他才愿意采取行动。我们必须对彼此好，才能帮助大家真正获得自由。当然，在他离开那家酒吧之前，路西法还对我说了一件事，这件事将一直伴随我，直到我的身体化作泥土。你可以告诉任何人，但好好看看我。我今晚已经告诉了另外5个人和你一样的事，他们的反应是什么？他们伤害我，辱骂我，甚至把食物和酒水丢向我。人类害怕自己的自由意志，他们觉得伤害别人比承认自己的不足更容易。你只有停止用我父亲看待自己的方式看待自己，你才会真正自由。所以，我留给你的就是这句话。那晚，路西法赢了他的赌局，而我让他走出了酒吧的门。我也恳求你这么做。如果有一天魔鬼向你走来，聆听他所说的一切，也聆听我所能告诉你的这段经历。魔鬼是真的，他并不想折磨我们，因为我们自己就做得够好了。